下一位，吓死人，把业障传下去。这气压力也太大了吧！把爱传下去了。郑医师有一点迷信。对。但我要说，你知道我是麻瓜体质，就是我平常感应不到，八字很重，也不一定，但是我就是完全感应不到，也看不到，我从小到大都没没有这种感应。对，你知道我们值班就是整个晚上都不会离开医院的，就连续一直上班，所以那个病房晚上就医生就只有你一个，或者有时候那一栋那几层就只有你一个。所以有一天我在值班的时候，我就有一个阿嬷病人，他就跟我说：“医生，你今天晚上要小心。”然后我说：“小心什么？”他就说：“今天晚上有个大船要来了。”然后对，然后我真的那时候我就这样，我就一排问号从我眼睛跑过去，就说大船。他说他用台语讲这么大多，船就要知道厉害了。对，很多年前有人发现台中上空出现一台白色的法船，没错。那个船呢要装满多少人才会走？离开。所以那次台中就发生了很严重的这个社会事件，就带走了75个人。然后因为平常我值班我是命很好，命很好意思就是说我值班的时候大部分时间病房都很安全 safe， 都不会有什么很紧急，那也算吉祥物。算。所以那时候我也没有多想，但我有跟我另外一个学弟说，我就说刚刚有一个阿嬷跟我说有一个船，我说你自己看一下，如果睡觉前先看一下有没有病人，就是状况不好，你给他去先多去巡一下这样。而且我那个学弟他那时候就感冒，然后那时候我值 A 栋，他值 B 栋。就隔天早上我看到他的时候，我就想说他脸色怎么这么苍白，而且发青。我说你是昨天很累吗？都没有睡觉。就他真的吓到，他就跟我说：“我要跟你说，昨天晚上发生什么事。”他昨天晚上就是半夜整个晚上真的都很忙，就是一床一直急救，one after another 这样一床真的每一个都要急救，每一个对，然后都没有救回来。然后他好不容易半夜那时候1点多。他就想说，他想要去休息一下，但是因为他那时候他东西忘在 A 栋，他就想说他要走回来拿。可我们那时候其实有一个不成文禁，就是半夜你不要走那个联动2的走道，因为那通常都在地下室。然后呢，而且晚上他们为了要节电，现在灯就会关掉比较多，所以比较暗。就他那一天可能因为太累，他就没有想，他就走。然后他走一走，他就只是觉得我怎么觉得今天灯好像更暗了一点。然后呢，他走一走，他就远远他就看到一个穿病人服的病人就走过来哦，那时候也没有想，然后他就只是那病人走过去的时候，他就头这样低低，然后他突然觉得很冷，你知道，然后他就想说，我该不会又要发烧了？因为发烧前就会抖嘛，对，所以他就继续走，然后呢，远远又看到第二个，就第二个，他就你明明就是有看到一个这样远远远走过来，你知道有个人要跟你擦身而过，就到旁边突然没有了，不见了，他那一刻他觉得就。怪怪的，因为他又正好感冒，感冒的时候又特别容易气场会很差，对。然后他那一刻真的，第一个还没多想，第二个他真的，然后他想说，对，这个时间怎么会有人穿病人服自己走在那个走道？对啊，这些病人从哪里来？你知道吗？这个头对，然后所以他真的开始怕，他就开始走得超快哦。结果远远真的又看到第3个，他那时候真的吓到，他用跑的，结果呢，他被肩膀很用力拍了一下。哎呦，谁拍他？你知道吗？那个病人头转过来跟他说：“医生，今天谢谢你哦。”那个是他刚刚急救没有救回来的病人，你知道吗？我那个学弟真的吓到，他真的用冲的直接冲上楼上护理站。所以隔天我看他说他整个都是发白的，然后他就说：“学姐，你这边都还好吗？”我说：“哦，我们整晚都很安全啊 ，safe 啊，没有事啊。”我说：“船可能没来吧？”结果那一天不是只有那个护理站，好几个护理站都走了不少病人，而且最可怕的是那一天。我同事在产房，他说：“他们昨天产房忙到爆，每小时接生一个，同时间生了一堆的 baby。”意思是说走了就生了，那走了然后就投带来一批，对，知道吗？可能接了一批人走，然后送了一批人来，还是怎么样？满载而归，对，超毛，太妙了吧？可是你那个学弟他比较不幸的是，他生病感冒，所以他。一个人的那个气场比较，因为我后来我不是都有去收金嘛，收金阿嬷说你在生病的时候，真的气会，就是你的气会灭掉很多。而且那个学弟，就像我是吉祥物体质，就是我是平安的，他本来就是很旺的那种体质，就是他是值班。
他们值班护理站都会写名，说今天值班医生，比如说写郑明轩，他就是会被写，比如说王圈圈，然后有时候他只写他的电话号码，因为他们就护理站想说这医生真的太旺，他希望就是这样看那个死神会不会不知道说今天是一个很旺的医生值班，你知道吗？对，他就是会被，所以他本来就是只要有他在哦，就是会有很多事，就是会比较对了，就是好不吉利哦，这个人。可是还蛮多人。你到时候私下跟我讲这个医生的名字，我们下次去注意。这个医生是看什么的？遇到他，马上贴一张符在额头上。不要讲他的名字啊，你可以透露他现在在哪里服务吗？没有，我跟你讲，避不了，因为超多。什么意思？你什么意思？你说超多这种医生，不要有幸灾乐祸的表情出来。他到处看诊哦。不是，就是这种体质的医生，大概一半一半啦。就是很多很平安的，也有一些很旺的，其实也不少。那个有时候我觉得刚好就是运还是怎样，就那一阵子就觉得这医生真的太旺。像我以前有一次过年，以前我们值班可以连续一次，因为都没有劳基法，所以我就过年除夕、初一、初二都是我住安宁病房，我们安宁病房本来就是会那很累耶，连续3天都安宁病房。但是因为那时候过年病人也比较少，可是我那3天一个病人都没有离开，一个都没有，大概创纪录了。能不能因为我一个人盯了3天，商量一下，就是人难免会有生病，甚至生重病。那你答应我们这当中有人生重病，那能不能麻烦你陪在我们旁边？对。那我们付你比较贵的钱。我可以帮你写一包乖乖。因为有一年我们病房鬼月的时候，我们那个床的替换率有一点高，就是所以鬼月真的会有时候真的会比较高。然后呢，刚好因为那时候我是病房总医师，所以大部分时间我都在那个病房阵着，但那个礼拜我放特休，所以我就出国了。出国回来之后，我们护理师拜托我说：“你可以最近不要放假嘛？”他说他们那个礼拜忙翻，一天是好几床那种。后来他就抱了一堆乖乖，绿色乖乖，他说：“你每一包都给我签名。”我就认真每一包都写郑明轩，我就会写病房平安，每一床都摆了一个。后来就比较 safe， 就安全。我们来合作哦，开直播来卖那个你签名的乖乖。很大的商机，好大的商机哦！我加持过这样子。来，谢谢郑医师，谢谢。来，唯一，来按吉祥物交班给他。我蛮安心的这个时候。对，不然拿那个蜡烛是保平安呐。这是保平安。对，保平安啊，所以你们讲的时候熄灭哦。对，它是电子的，没有关系，因为那是你的生命之火。为什么今天压力这么大？这次等一下请郑医师签完，你们这边卖啊。来，唯一，好，你有医院的？对，这个是我学生时期的故事。那个时候有一个学长，他因为运动伤害，然后开刀住院。那是比较大的刀，所以要住蛮久的。但学生时期嘛，如果有朋友住院，我们一定一群人就会觉得说我们要去探病。我们其实目的是我们要去玩。结果我们那时候一进去啊，一打开门之后就发现，哇！学长住的蛮好的，这间病房是双人房，但是只有他一个人，然后很大，所以我们觉得那我们今天一定可以玩得很开心，所以我们就问学长说：“哦，你住这么好，就都你一个人？”然后学长就说：“没有就是其实之前隔壁床是一个老先生。”然后大家开始聊天，聊，过程中学长有去厕所上了一下厕所，然后出来之后他发现我们这群朋友中有2个人，我们就用代号，一个是 A， 这个朋友 A 呢，他跑去了那个空病床旁边的一个轮椅上，然后在那边玩得很开心。那这个朋友 B 呢，就更大辣辣的直接躺在这个空病床上，然后就很舒服、很爽的样子。学长看到就说：“这是医院你们可以不要这样吗？”然后他们2个还说：“拜托，你还这么迷信哦，我都几岁了。”而且，然后 A 就说了：“而且我要不是有坐在这边玩了，我还不知道我有这个天分，我撸这个。”那个轮椅撸得很好跳狗嘞。对，然后这个 B 呢就说：“我如果没有这样躺在这边，我还不知道这张床躺起来这么舒服。而且你看你这个病房旁边阳光这样还可以照进来，多舒服啊！”那天聊到大概傍晚，然后我们才各自散去。结果大概1个礼拜后，我接到了这个学长电话，他说：“你有空吗？你可不可以来医院陪我一下？我有事想要聊一聊。”我说：“哦，好，当然可以。”就我就去了之后，我发现学长的脸就看起来非常的惨白，跟好像心事重重这样。我就说：“你怎么了？发生什么事情？”他说：“其实，在你们那天探病完之后离开的第5天，有一天早上进来的人是这个朋友 A， 但
他是坐着轮椅进来的，他的右脚包了很大的石膏，然后这样进来，然后脸色是很惨白，跟又带着黑眼圈。然后学长当然就吓到，就说怎样啊？你发生什么事情？然后他就说，我们那天离开病房之后，隔天一早，我因为有事情，我骑着车出门，结果我被撞了。我的摩托车整个被撞得稀巴烂，但不知道为什么我很幸运，我人是一点伤都没有。我在等警察来，所以我一个人就站在那个路边的那个人行道上，滑着手机，然后有点这样子简单的这样晃来晃去。但不知道为什么，他的脚就突然踩空，折到骨折了。啊，踩空在平地上，平地上，而且非常奇怪，因为那个地方就是很看过去都没有动，但他就竟然这样就骨折了。最奇怪的事情还没结束，他说他这3天在病房里面是非常难睡着的，因为他每天在他的病床上，他只要一睡着，他就会看到有一个老先生站在他的床尾，穿着病服，拄着一个拐杖，然后用这样子的脸看着他。哎呦！而且这3天一天比一天还要靠近他的头，所以他根本睡不着，他觉得很可怕、很毛，就这样讲给这个学长听。结果学长听完之后，反而学长的脸也变得惨白，他就说：“你看到了这个老先生，是不是头发有点稀疏，很瘦？那他穿着的病服是不是什么样的花纹？他的拐杖是不是有什么的特征？”全都讲出来之后，这个 A 就说：“你怎么会知道？”然后他说：“因为这就是之前躺在旁边这个老先生。”但讲到这边之后，学长又想到一件事，他说：“那其他人没事吧？”然后这个 A 就说：“其他人好像没事，但这个朋友 B 出事情。”他说：“我那天为什么早上要急着骑车出去，就是因为我接到了一个电话，说有人发现这个 B 他骑车累残，摔在一个蛮郊区的田埂里面，溺死了。溺死！啊，这个好复杂哦。但是更怪的事情是，这个田埂那个小小的灌溉渠道的水，连我们的脚踝都不到。他怎么溺死的？不知道。但是那个地方因为很偏僻，所以一点监视器都没有，没有人知道是什么状况。只是因为就从他的手机最先的联络人什么之类去找到，才联络到这个朋友 A， 所以他才要赶去。当他在赶去的路上，自己也出车祸就进来了。然后后来学长才跟我说，其实这个老先生那个时候会进来，也是因为他骑机车出车祸，但他又有，因为他年纪很大，他又有一些心血管的问题，所以他在某一天晚上就突然间很突然的走了。但他走了的隔天早上，我们就去探病了。所以真的在里面那些有一种奇怪的气场。对，然后病床跟那个轮椅真的不要乱玩。